今天我们要来看一部阿姆期待已久的《陈情令》啦。包括这部剧的两位主演肖战、王一博，虽然阿火孤陋寡闻但是还是听过他们的名字的。没有看过两位主演的作品，对他们基本上是只闻其名未见其人的一个状态啊。但是这部剧能够让那么多的粉丝宝宝推荐，肯定也是一部非常非常优秀的作品啊，我非常期待。肖战我还是认识，这个是爱情片吗？算了，都是会是有情毛，然后怎么科数能永成自己的事情。陈情令久仰大名了，这不就是小太阳为一都要杀他是吧？为什么呢？逼成这样，要自杀？有人要救他。血不要钱呐！哪个剧里面都会有一个大反派的。16年后，16年前的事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人家重生归来之后，夷陵老祖，说的好像是我们门口那个门神一样。老祖证明活了很多年了。说来就来，莫家庄啊，不是投胎是魂穿。要不然魂穿你们长得一模一样。着火的时候把魏无羡的魂给着了。哦，对，有可能。我听不习惯，你那么年轻，你不要这么说。你以为我真的怕你去告状？攀不上兰陵金时那个。这个不会有好下场的，我跟你讲。他是那个什么老祖已经到正堂了，夫人叫您过去。那为什么那么多门派杀他？有人用舍身救咒是有多大的深仇大恨，是何替别人报仇啊？一道疤，一条命。如果他的仇人不死，这些伤疤就永远不是。我刚才是震惊了一下他的美貌。我让我死了算了。那个。回来。为什么？帅呀！他法力还在是吧？那一出场就无敌了呀。更加。不虚传的。怎么不像老祖？我想说他的性格原本就这么可爱嘛。可能他就是个混世魔王。死了16年，突然一点怨气都没有。怨气啊！他不是自杀的吗？他是自己想下去。可以啊，不沉闷啊，你们觉得吗？如果主角是这种，这个吧，我的妈呀！还偷东西，还打人，丧尽天良啊！你新加的人看不出来吗？对啊，这个公司有话。可能真的是快到一个。这些应该都是小辈。这位是我妹，跟他不是一个级别的。人家是夷陵老祖。我刚才说的是，如果一主角是这么个性格的话，那整部剧应该都不是闷的了。你就怕图他才是生的吗？你给他看开头的时候没有这个担心吗？你说过的，他只不过是个野种。闭嘴！开头他就在那里哭摇跳崖。那个让他醒过来的人。是要让他报仇，对，尽量把这些招阴旗布在洛夫，就跟个少年一样啊，他的一举一动。家族是对我喊打喊杀，他对我。如果他们成功灭杀，我们就从。其实我发明的。刘乐，这不是你该拿的东西。不，我就要这个，我就要这个。小孩子呀。后人之子嘛。是那个救他的。儿子。那不是后辈嘛。后辈。我得出门，不改心愿啊，不然整整封算账。说了他活不了2集。去。他吹的呀。哪里难听了？哎呀，我们的老祖就在那么破旧的一个房间里面。蓝湛，搞什么鬼？被狗打死是？大晚上不能放音乐吗？对，鬼上身了，你信不信？
画。哦，哎，你下次记得它是红色的啊，后面是红色的。他的一道伤疤好了。哦，一条人命一条疤。自作孽不可活呀！我呸！说得好，太爽了呀！去把人都叫进来。他也是写的。哦，我都不用老鼠出手，他们就全灭了。是，刚好给他的伤疤全好了。老相识了。是他说韩光君南站，哦这是蓝湛但。是韩光君走前也没和咱们说他去哪儿了。等一下，你是说韩光君在这附近啊？还要跑吗？等一下，不用麻烦韩光。我说不听分子说话。我还记得台词了，说是好多仙门去杀他。明显是叶无福留下的痕迹。可叶无福没有蓝家、江家，对。这里作还何？有晋江，我不知道有没有。你是什么？老祖是这性格的那杀他的人就是坏人了呀。杀他的人肯定是什么名门正派啊，这就是个冤枉。我就看他现在表现出来的性格，他都不可能是坏的。完了，在这老夫人身上，哇，无敌！就是这两个人了。这跟我们一开始想的一样吧，夷陵老祖也许真的是妖魔鬼怪都听他的。那个谁，蓝湛。你看这个主角待遇。这眼光。还是会？莫非夷陵老祖真的还没有死？我为什么是高兴的？是啊。难道真的是你吗？你们两个有什么故事吗？魏婴。有剧透，有剧透，看。我喜欢夷陵老祖的性格。你看他骂那个夫人的时候多爽。你喜欢装疯卖傻？不是。我喜欢演技自然的人。对，他表情那么夸张，但是不让人出戏啊。是，我就是一个感觉，就是出现了好多人物，然后没有啥剧透。